上去了，我用走的。你这边走可能真的比较快哦。有可能650公尺而已。啊，平了。帮我们省时间啊，还有最陡的路，帮我们省时间。你看这很高。我上次来露营，也是坚持在露营，然后它的厕所是那种外面那种，在外面的。然后我去洗澡的时候门一打开，哎，你可以再后退一点。嘿，好，等一下，你这样后车厢打不开哎。这样吗？哎，我整间全部都是鹅。那你怎么洗？我那时候就叫我朋友帮我把它清出来，但是我朋友他忍住，他进去洗，好屌 然后地板超多那种鹅的那种尸体。 ！Oh my god， 这种太原始我不行哎。我也不知道我到底是。哦，这个也是开了20几年，应该算前几天开的路。那也是蛮小的。耶，终于到了，看一下这是什么地方？开喽！开，小心哦。哦，可以啦。哦，不可以。我们要去给他打5星。我们爬这个山，哎，好的。好的。帮他擦一下窗户。这把应该是好的啊。我拍他。哇，真的有满汉大餐。真的是满汉大餐呢。哇，好屌啊！还附满汉大餐，太好了。这里是透明的，我靠！浴缸，浴缸。你把它弄出去啊！浴缸在外面太疯了吧？我很抱歉哦。只能把你就地解决。它有没有什么？有一片臭味道吗？稍微的，但它没烧到木屑。对啊，好像有，又好像没有，又好像有哎。羞愧。这一根是快！哎，丢！有吗？嘞，歪掉的薯条。对啊，那如果这样呢？超帅。再不然我就要去拿奶油了。哎，为什么？哎，有哎。啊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你又那么快？有，来洋芋片，哎，你不能打。先拉多一点啊。这样你要把它果盖掉啊。洋芋片。对。我还要自己烧木头，我第一超帅的次自己真的烧一个。超好玩的哎。我不小心找到了一个不错的音讯。这个烧木头真的很帅，帅然后这边这烧木头真的很帅。我拿一根。那我觉得左边要，这里感觉要先放下去。这边要。这还准备木头给我们，也太屌了。什么鬼？玩具洗菜。好啊。这样劈。或是什么的话，就是不同的。你刚刚一块一块。我本来就不太爱吃杏鲍菇，但是我喜欢吃切片的杏鲍菇。其实留一点早上煎一点杏鲍菇。反正还有很多，不用担心。我们一定有洗过手吗？可以擦啊。会不会有？刚刚哇，整块。丢下去等一下就散。它看起来像是大学，我找了份工作，离你宿舍很近。当我开始学会做蛋饼，才发现你不知道你又擦肩而过，你耳机听什么？能不能告诉我？躺在你学校的操场。我一起对镜头耶！耶，这竹签，剩竹签，再插一个。啊，里面还有一两还有一颗，颗。还有一颗。 3秒。焦掉，没有它焦掉。你把焦掉的切掉就好了。应该竹签，这竹签超帅。哇，这竹签好大。这竹签超帅的，三小。他们有加漂白水吧？看了 B 吧。我怎么觉得这竹签好像哪里怪怪哇的？，这红了。这竹签是不是？
啊，掉了！需要一颗。我把它甩掉了。奇异博，奇异博士。哦，那拍不错。但还有你2、3点下班还可以啊。哎，没有1点半就下班了。但明天就一定要请啊！我不可能什么5点回去再从这个。哦，我以为你休你假。们是要看日出了，跟5点不行。明天才要讲，你要请。没有，我已经请完了。刚刚在里面我就说，他下班的时候就觉得他明天会生对啊病。，我就说我身体现在不太舒服，我明天没有要上班这样。我淋了1天雨，不太舒服。哦，我就说我不舒服吗？好笑哦。就这么简单。我也要请全薪病假。对啊，真的这个看很好哎得更清。楚。要来吃生蛋糕。对，还好有那个，不然写不起来。超大的东西飞过去。周周你知道？在这边最亮，他现在往这边飞。叫他走开。他不是插边边啊？哦哦。好。但是要插中间啊。他习惯性饮料蛋糕。首先呢，第一个就是祝大家你不要摸你眼睛，身体健康，你也气小一点。哦，身体健康。你现在开记者会。好了，好紧张哦。记者会。重点是我刚刚想这样。整个弯着的。好了，你取完了就这个镜头。哎，你这个角度很这个好赞。看哎，这个滤镜。侧面不错，侧面怎么？侧面侧面。太侧了，回来一点。看一下帮他拍的各位们。真的越来越看越像去记者会了，还闪光灯。我汤匙在哪里啊？啊，音控，场控。等一下，我答是你找。哪里？没，他刚飞走了。就来发礼物啦！哇，这真的完全没有办法猜哎。我卡片在下面。哦，等一下再跟你说。就是1+1的概念。这不会是底片吧？你可以继续猜。它看起来像底片那个透明的壳子啊。那就是夏目。我们有录影为证。关闭表情。请问这到底几层啊？不是，对我有摸出来这个。看那个一下从拿出来。哎，应该要刚刚的那个，这个还是完好的时候。哎，他真的很开心。又录到。开机即摔机。对不起。哦，你要现开吗？现开。这个是半格机，半格机。它就是它一张可以拍2张，一张照片会一张底变片分2个。哦，不完整。那你知道为什么它包2层吗？因为我包完现在才发现我忘记包这个了，所以我再包1层。原来是这样。真相大白。而且那个底片是维尼送你的，他买的时候没有附那一卷。哦，真的啊。对啊，只有相机而已。然后不然没有底片怎么拍？哦，谢谢各位。那边我觉得我可以不要有礼物也没关系，然后我们俩当场傻眼哈。啊，我已经要买嘞。然后我们俩就说啊怎么办？那我们两个怎么办？大早餐。
接。对啊，他不会剪，先录嘛，我剪。先录嘛。再上去还可以再多住一天呢。你要不要现在打电话给老板？老板，你喝哪有没有？耶，结果。好，对哦。对。光子。